最近王菲登上了一档叫《国家宝藏》的节目，很多网友表示王菲气质真好，越来越年轻，一点都看不出来今年快50岁的人，但是她的感情生活一直备受大家欢迎。自从王菲和李亚鹏离婚后，好几次都被狗仔拍到了她和谢霆锋一起出行的画面，让网友又开始相信爱情了。想当初他们两姐在一起过，但是因为谢霆锋爸爸的反对，毕竟他们之间相差11岁，在那个年代是为世俗眼光所不能容忍的。最终两人结束了这段恋情，谢霆锋娶了张柏芝，而王菲嫁给了李亚鹏，生下了李嫣。但兜兜转转，两人又重新的走到了一起。据谢霆锋妈妈说，自从儿子和王菲在一起后，生活习惯都变好了，以前都是很晚才休息，现在也会早睡早起了。看来现在两人都非常的幸福，感情上是很幸福。那和孩子们的相处是怎样的呢？大家都知道王菲有两个女儿，一个和窦唯生的女儿窦靖童，一个是和李亚鹏生的女儿李嫣。在大家看来，她陪伴孩子的时间太少，所以被网友给批评了。其实大家可以发现，不管是大女儿还是小女儿都和王菲关系不错。前段时间还有人拍到了王菲带着李嫣和她的闺蜜在香港购物，是照片。据说李嫣和闺蜜他们几人在短短两个小时内花了近10万多人民币，这速度够快，有钱人的世界小编不懂，不愧是星二代的生活。不过这些钱都是由王菲买单的，李嫣也在自己开通的视频账号里分享了这次的战利品，其中就有香奈儿包包和新款苹果手机，还有 Dior 的帽子，都是价值不菲的，这些东西都是一式三份。看来王菲非常开心，同时为了不让女儿在闺蜜面前丢脸，所以大家的都买了。当晚三个人就在社交平台上发了炫富视频，李嫣还在视频账号里艾特两位，霸气的说道，请享用。不过那两个闺蜜也是有钱人，这就是所谓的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其中就有汪峰的女儿小苹果，也是非常有名的富二代，生活条件非常的优越，而且章子怡也非常的疼爱她。而另一个也是富家子弟，在上海顶级贵族学校读书，在她的主页上看到的都是她穿着各种奢侈品的照片，三人背景都不简单啊。那王菲这次的买单不仅仅是为了让自己的小孩不丢脸，其实也是在和他们闺蜜的家人维持好关系，而且王菲和章子怡私底下的关系也不错。